在浩瀚的宇宙星图中，有些星辰的光芒炽热而耀眼，就像恒星，而有些星辰却隐匿在阴影之中，用谎言和幻象掩饰着自己千疮百孔的灵魂。欢迎来到墨色星图，今天我们要将观测仪对准现代传奇中最复杂、最迷人的神明。他被称为恶作剧之神、谎言之神、高傲国度的次子、伟大统治者的养子，以及最后掌握无数时间线的故事之神。他是这片故事星空中最让人咬牙切齿的背叛者，也是最让人心碎的守护者。他就是洛基。为什么一个满嘴谎言、背叛诚信的角色能够在全球收获如此庞大的共鸣？今天就让我们拨开重重幻象，走进洛基的内心世界，看看这个一生都在寻找自身位置的灵魂是如何完成一场长达10几年的自我救赎。在我们谈论这个现代改编的故事之前，必须先回到一切的起点——北欧神话。在古老的典籍中，洛基并不是光辉长子的弟弟，而是众神之父奥丁的结拜兄弟。他的出身极为特殊，父亲是象征危险的双巨人法布提，母亲则是象征树木的劳菲。当闪电劈中树木，便诞生了火，这正是洛基在神话中最初的象征。火焰，它既能带来温暖与文明，也能带来毁灭与混沌。神话中的洛基是一个绝对的利己主义者，也是推动诸神命运的关键引擎。众神遇到麻烦时找他，众神解决不了麻烦时，通常是因为麻烦就是他惹出来的。他甚至生下了3个带来末日的孩子：巨狼芬里尔、世界蛇耶梦加的，以及冥界女王海拉。如果说北欧神话是一场注定走向诸神黄昏的倒数计时，那么洛基就是那个亲手按下毁灭按钮的人。在神话里，他代表着世界运转中不可或缺的无序与破坏，但在我们熟知的现代改编中，创作者却在这个纯粹的混沌之上，赋予了他极度人性化的悲剧色彩。现代版洛基故事的核心不再是纯粹的恶作剧，而是一个极其普世的心理状态，对身份认同的极度焦虑。想象一下，你从小被教导要痛恨某个冷血、邪恶的种族，你努力学习魔法，渴望得到父亲的认可，梦想着有朝一日能坐上那光荣国度的王座。但某天你突然发现，自己竟然就是那个被痛恨的种族，一个被遗弃的双巨人婴儿。我不配当你的儿子，我只是一个被你从战场上捡回来的替代品。在早期的故事发展中，洛基得知真相时的崩溃是整个角色立体化的关键。他的恶从来不是为毁灭而毁灭，他试图用极端的方式消灭自己的族群，只是为了向养父证明自己的价值。他试图征服弱小的人类世界，是因为他觉得自己生来就有统治的荣耀使命。洛基所有的傲慢都来自于极度的自卑，他所有的谎言都是为了掩盖内心的脆弱。他就像一个得不到糖果就在客厅里大砸特砸的孩子，他真正想要的从来不是统治世界，也不是王座，而是养父的一句肯定。要读懂洛基，就不能不提他与那光辉长子之间那段纠缠了1000年的兄弟情。他们是光与影的对立面，长子是阳光、鲁莽、备受宠爱的王位继承人，洛基则是阴郁、狡黠，永远站在长子阴影里的次子。洛基嫉妒长子，甚至无数次试图除掉他，但他内心深处却又无比渴望与长子并肩作战。在他们故事的后期，有一场充满张力的谈话，长子对洛基坦言，他曾经梦想过无数次他们并肩作战的未来，但现在他累了，不想再玩洛基的谎言游戏，他必须独自踏上自己的旅程。这句话深深刺痛了洛基，因为在那一刻，他意识到自己一直赖以生存的叛逆游戏，已经让最爱他的兄长彻底心寒。这也是为什么在面对无法抗拒的毁灭力量时，洛基选择了挺身而出。他看着兄长，说出了那句他一生中最重要的誓言：我是这个光荣国度的王子，是那伟大统治者的儿子。
这是他一生中第一次，也是唯一一次，毫无保留地接受了自己的身份。他为了保护兄长，交出了那颗象征无限能量的神物，并献出了生命。那一刻，谎言之神说出了他生命中最真诚的誓言。如果洛基的故事在那一刻结束，他依然是一个伟大的悲剧英雄，但故事的创作者们透过一部关于他个人的史诗，让他进行了一场前所未有的深度心理治疗。一个来自另一个时空的洛基被带到了一个管理时间线的神秘组织，在那里，曾经被视为最强大的神物成了无用的镇纸，而他被迫像看电影一样观看了自己原本注定的一生。他看见了母亲因为自己的间接导致而惨死，看见了自己最终与兄长和解，却又为了拯救他而献出了生命。所有的幻象瞬间崩塌。审判者问他是否享受制造痛苦。洛基卸下防备，流着泪承认自己并不享受，但他必须这么做，因为那是弱者用来恫吓别人的幻象。在故事中，洛基遇到了一个关键人物，另一个时空的自己，一个同样充满痛苦与执念的女洛基，爱上另一个宇宙的自己，听起来极度自恋，但对洛基来说，这却是他学会爱与共情的具象化过程。透过理解他的痛苦与执念，洛基第一次不再寻求别人的认可，而是开始思考，抛开高傲国度王子的头衔，抛开谎言之神的标签，我究竟是谁？时间的核心即将毁灭，无数的时间分支面临崩溃。洛基花费了无数的时光，学习了超越神明理解的知识，经历了无限次的时间循环，试图找到一个拯救所有人的完美方案。但他最终发现，唯一的解法是必须有人做出永恒的牺牲。曾经，他为了王座不择手段，想要统治一切，而现在，为了让朋友们能够拥有自由意志，为了让所有的宇宙、所有的故事能够继续存在，他选择了一条最艰难的路。他走向了崩溃的边缘，用自己的神力徒手支撑起那些即将死去的无数时间分支。在一路走向尽头的过程中，他抛弃了过去所有的虚荣与权力象征，他登上了位于时间尽头的那个孤寂王座，将无数的时间线重新编织，注入自己的生命力量，使之化作一棵散发着神圣光芒的世界树，赋予无数世界新的生命。我知道我想要什么，我知道我该成为什么样的神了。他终于得到了他梦寐以求的王座，但他却必须永远独自坐在时间的尽头，忍受无尽的孤独，用自己的灵魂为无数的世界撑起一把保护伞。这是一个神明所能赋予宇宙最极致的浪漫，最深刻的温柔。洛基的故事之所以动人，是因为它其实是你我内心某个部分的缩影。我们都曾感到不被理解，都曾用刺猬般的防备来掩饰内心的脆弱，也都曾在命运与选择之间苦苦挣扎。洛基用了1000年的时间向我们证明，即使你的过去充满了错误与谎言，即使你曾被世界定义为反派，你依然有能力在最后一刻改写自己的故事，成为自己的英雄。这里是墨色星图，如果你也曾被洛基的故事感动，或者喜欢我们对角色的深度解读，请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你的每一个点赞与留言都是点亮我们星图的坐标。我是你们的导航员，我们下期影片星海再见。